分享定点转的小细节。第一个 twist 之后，接下来我再上去的时候，我要看是我的主力腿继续去偏这种摆荡，摆荡我的骨盆站上去，所以我要看是这里要摆荡站上去，我的这个骨盆要继续往前，继续往前摆荡。大家刚刚只是脚上去，去 ，and。twist 之后，接下来我再上去的时候，我要看是我的主力腿继续去偏这种摆荡，摆荡我的骨盆站上去，所以我要看是这里要摆荡站上去，我的这个骨盆要继续往前，继续往前摆荡。大家刚刚只是脚上去，去 ，and， 觉得怎么样？特别懂 ，two and， 纯靠脚，都没有那种弓栽死对我的感觉。Four, one, two, and three.